再看，这个天气会使讲是天气晴好，鸟语花香，真是使人心情真爽。是啊，虽然咱是一个做囡仔人，伫厝内底跳过跳树，这是家练的啦。不比我哈，你来看，小妹是阿不早，四十岁了，虽然我听你不欢乐。Thank you.
嘛，日头赤呀呀嘞，虽然过些年，你唔走，我是要来走哦。啊，安尼小弟你讲嘛无错，人讲老去穿山甲，唔免爱无茶烧，不知我逐日老早。来，小宝，等我嘞。而且我叫你啊！